这爷们又在告私情。这个大点的我留着自己吃。来个碉堡，自己假的撩还是你自己吃。媳妇吃饭来了，你看是哪个？哎呀，哎呦，有肉啊！哎，怎么就一个？天天哭着闹着吃肉，来来，给你给你吧。哎呦，今天这么好啊！迷惑一下老公，假装吃到芥末。哎呀，麻辣，慢慢吃哈。你放芥末？哪里放芥末？这是麻辣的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滚！你吃饱了？嗯。我上次弄的面条呢。你吃饱，我吃不下。来。啊！行啊你还有啊？让你再嘚瑟一会儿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灵吧，灵一声。哎呦！哈哈哈哈哈！